亲好朋友，新春快乐，金银财宝拢总来。影片拜晚年，总统蔡英文和副总统赖清德贺北加州台湾同乡会成立第51年。既然有幸得到台湾人民的认同和支持，我们一定会组成相强的团队，在蔡英文总统八年执政的基础上，守护台湾。身份即将转换，未来是要变成台湾队，这宣战赖清德狂打的口号，这么刚好。这是在台北市府活动上，局处首长身穿的外套听台北，不仅令人联想。这支听台湾是赖清德的竞选影片，同样都是组队。赖清德准总统他炒红了这个口号跟棒球衣，那蒋万安市长他其实也很聪明，也很取巧哦，他用这种复制的方式哦，这个挺台北挺台湾好像都没有错，我认为这对双方来讲其实都是好事。就任的时候他就有喊出台北队出发，蒋万安市长在竞选的实习的时候就已经提出过了。确实看看蒋万安竞选期间就有台北队手板，台北市府也说这是顺道结合宣传2024全中运在台北，只能说这意向还真是英雄所见略同。 TVBS 新闻林玉杰、李明辉、李作恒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